这一棵也是一棵毛山王老树啊，绳子也绑了，也有很多没有绑的，因为都是西瓜，成绩不是很理想。这一次看到吧，绳子很多。然后这里呢，之前是长到这个马路来，长到这边，我们把它锯掉了，不然留着也是没有用。它也开始凋新叶了。这里目测有啊，有二三十棵的榴莲，可是西瓜占大多数。西瓜就是因为它弯，所以整棵榴莲树呢不是很理想。我们的这一次的成绩，往这里看呢，这棵树也是有7年的。你看这棵树有多茂盛，对吧？很密密麻麻的这个叶子，也是要做修枝的动作的。然后这棵树呢也有一些果实，它的果实呢不多，之前也是开了很多花，可是结成了。你看啊，这边就只有一棵。然后这整个呢，你看得到它的根呢就不一样，就很健康。整棵树很茂盛，这个还要再修枝一下，然后等气候来了，我们就可以再让它一次开花结果。然后接下来这一棵呢，之前也是种了菌病的，你看下面我们下方涂了这个菌药的保护层，以免再一次的受这个菌的伤害。然后这个也是要做修枝的动作，因为你看它密密麻麻的。等我们说完这次的榴莲就会开始了。